你要粘连连髓，达成太极拳的融合。你还要注意，不可以顶抗对方，不可以丢离对方。你一顶抗了，这个融合就破局了。你一顶抗对方，对方就感觉到你了，对方也出现了自我意识了。这样双方的阴阳就出现了，就变成阴阳拳而不是太极拳了。你一丢离对方，就会造成你是你，他是他，阴阳就更清楚了，就更不是太极拳了。所以说合集的走年一定要粘连连水，粘连连髓一定要不顶不丢，这样你练出来的才会是真正的太极拳。所以说我们前面所讲的无过不及，就是指走年的粘连连髓，绝对不能过，也绝对不能不及。什么是过呢？过就是逾越，粘连连髓的时候，逾越超过了融合，而顶到对方了。所以无过就是不要顶啊。什么是不及呢？及就是达到，不及就是达不到。粘连连髓的时候，达不到融合而离开了。所以不及就是丢离了。文言文的无过不及，就是无有过度与无有不及呀、啊。无有过度与无有不及，古代文言文就简单写成无过不及，意思就是粘连连髓的时候不要逾越，不要不达呀。什么是随趋就生呢？随趋的随就是随从的意思，随趋就是别人弯曲收紧的时候，你要粘连连随，随从他，不能过或不及。就生的就，就是俯而从之的意思。礼记学记说，就贤提远，这个就贤的就，就是公下，公下就是俯而从之，也就是俯身顺从对方的意思。所以说就身就是粘连连随的时候，别人的伸手伸长伸直过来，我们要俯身顺从对方伸长伸直的伸手啊。所以说王宗岳太极拳论中，无过不及，随趋就生，人刚我柔为之走，我顺人背为之撵，整句话翻译出来就是，我走年的粘连连髓要没有逾越，我走年的粘连连髓要没有达不到，我走年的粘连连髓要能够随从别人的弯曲，我走年的粘连连髓要能够俯身顺从别人的伸长。在太极拳的融合战斗中，当别人用强劲攻来，我就在柔和去顺从他，这就是太极拳走的技术。当别人收回强劲，我就在融合中随从他后面跟着过去，这就是太极拳捻的技术。我们读任何书籍，凡是遇到定义字，
一定要照作者的意思去解释，不能任意用其他的意思去解释，这一点是做学问的人绝对不能不注意的。这里的走年就是王宗岳太极拳的定义字，在太极拳论中，这里的走就只能解释成人干我柔，这里的年就只能解释成我顺人背。在太极拳全论中，这里的走和年两字是专用于解释太极拳融合战技的专用术语，不能够做其他解释，也不能够和其他地方或其他武术的走年两字混到，这样你才可以真正了解太极拳论中的意思，而不会把走和年看成别的意思。